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潘，专业做白酒团购和批发，很高兴呢又和大家见面了，感谢朋友们观看我们本期的视频。今天给大家分享品鉴一款安酒的产品，就是大家面前这款安酒的经典，安酒的最高端的一款酱香型白酒。前段时间呢给大家分享了一款安酒珍藏，这款安酒经典呢也是一个定位非常高端的一款酱香型白酒，它也是安酒啊从去年上市的一款作为酱香型白酒市场拓展的一款主线的产品啊，也是一个高端定位的一款酱香型白酒。安酒这个企业呢从最早建厂到现在呢，应该说是这个发展当中呢有很多的波折啊。它最初呢也是最早建厂合并建厂之后呢，也是以酱香型白酒为主啊，当时的安顺大区也是主要是以酱香型白酒为主。但是后来呢后来可能是相对来说浓香型白酒市场可能好一些啊，所以呢他又把这个在酱香型白酒当时那个情况之下又更改成浓香型啊，所以呢后期的安酒做了一段时间的浓香啊，不过现在也有。从这个应该说是从2010年左右吧他又开始重新布局他一个酱香型白酒的计划。现在的酱香型白酒的安酒呢也是它主要的一个重心发展方向啊。今天呢给大家品鉴一下这款安酒最高端的安酒经典啊。它的包装呢是非常的漂亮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整体的包装呢很大气啊，这个中间呢感觉这个一种这种感觉一种香芋的这种包装，非常的漂亮，非常的精致啊，包装是非常大气的。这是它的一个总体的外包装盒啊，包装很漂亮，打开之后给大家看一下，它采用的有损的开盒。它这个里面一层油纸，然后呢它是采用这种还可以看一下内嵌式的一种包装设计。这个产品呢是这个玻璃瓶的啊，是一个玻璃瓶的一个材质的包装瓶。它也是一款纯粮昆沙工艺酿造的本地高粱的一个本地高粱酿造的一个酒体安酒啊，采用了5年的一个基酒，以不同年份啊不同轮次这个酒体进行勾调。酒体颜色属于这种微黄透明的一种颜色啊，可以看一下这个酒体颜色微黄透明。香气揉起来，这种香气闻起来是比较的细腻的啊，这种香气有一些那种非常不错，整个酒体香闻起来非常的舒服啊，很舒适，很有那种香气那种愉悦感，香气是非常好的。整个酒体下咽这种感觉是非常的协调，很柔和，很细腻，协调性非常好，而这尾段回味这种焦香是比较明显的。它这个入口有点微苦，但是呢回甘很快啊，回甘很快，而且这个酒的生津感比较不错。整个酒体这种酱香的一种应该醇厚浓郁这种感觉是比较明显的啊，回味也比较好，整个酒体喝起来比较舒服，比较协调，没有什么杂味啊。这个酒确实喝起来是这整个酒体这种口感确实是非常不错的，是属于一款比较不错的一个口感的一个产品。因为毕竟安酒呢这个怎么说呢，这个酒厂的总体上的品质确实非常不错啊，但是它对于一个产品但是这个企业发展呢可能这方面呢可能以前的那段时间呢没有啊，这个可能这个有各方面的原因
啊，但是这款产品总体来说这个品质确实非常好，口感啊各方面确实属于一款比较不错的一个酱香型白酒。好了，今天给大家分享了一下这款安酒最高端的安酒经典。如果您有什么想法或者是建议的话，可以到我们直播间下方留言，也可以私信我。非常感谢朋友们观看我们本期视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